1940年的上海码头，中英庚款第7届的留学生们正排队进行登船前的例行检查，其中包括郭永怀、钱伟长、林家翘等一众后来的顶尖科学家。然而，当他们看到护照上印有日本签证章，大家纷纷拒绝，集体高呼宁可不出国，也要有骨气。英国代办闻讯而来，他无法理解这群东方学子的愤怒，不耐烦地回应说这是必要的手续。一时间，众人沉默。出国留学是一个足以改变个人命运的黄金机会，但日本作为侵略者，绝不容践踏民族尊严与家国大义。最终，郭永怀率先站出来，他说：“我远渡重洋至求之报国，若需要因此折腰示敌，这国不出也罢。”